美国2个航母打击群部署到位，打击范围几乎覆盖伊朗全境。大批伊朗无人机卸获叙利亚，美军动手击落也门胡塞无人机。以军16小时摧毁哈马斯总部，如今已撤出。加沙战局正向南部蔓延。下面请看详细报道。据美国海军新闻网最新消息显示，艾森豪威尔号航母打击群在红海执行完任务后，经过苏伊士运河，穿过亚丁湾，目前已进入阿曼湾附近海域活动。之后将协同福特号航母打击群与巴丹号2栖攻击舰战斗群从旁牵制，威慑伊朗和抵抗之胡组织，从而分摊以色列面临的战略压力。这其中，位于东地中海的福特号打击群主要应对的是黎巴嫩南部的黎巴嫩真主党。巴丹号2栖攻击舰战斗群则主要防范来自也门胡塞武装的导弹与无人机袭击，而刚刚就位的艾森豪威尔号就更不用说了，明显就是冲着伊朗去的，因为航母打击力度的覆盖范围几乎占据了伊朗地盘的2/3，配合福特号航母打击群，其他地区如伊拉克、叙利亚等地也将受到美航母的压制。再加上从美国本土不断运往中东地区的爱国者与萨德防空系统，美国这是要在中东硬挺以色列，并遏制局势恶化。现在的美军一方面可以监视伊朗及抵抗之胡组织的行动，随时给以色列提供情报；另一方面继续加大对以色列的援助和拦截不明无人机、导弹的攻击。美国为什么要倾力援助以色列呢？这主要是为了维护美国在中东的利益，想要通过以色列这个代言人来弥补美国在中东地区的权力真空。毕竟对于美国来说，黎巴嫩真主党、也门胡塞武装以及伊拉克民兵组织背后都有伊朗撑腰，他们隔3差5就对美军基地进行袭击，虽然规模不大，但也被折腾得够呛，甚至有美军因此丧生。如之前提到的，美军在叙利亚东部的库努库基地遭遇15枚火箭弹袭击，现场发生剧烈爆炸，有数名美军士兵在空袭中丧生。可以说，伊朗在中东的力量非同小可，称得上是黑白通吃，时不时就能骚扰一下美国和以色列，并且在以哈冲突的影响下，伊朗说话做事也更加强硬。如据伊朗媒体的消息报道，伊朗总统莱西近期声称，以色列及其支持者应该为危害地区国家的安全负责，而这2天更是在行动上直接向叙利亚空运了大批武器。据伊朗 Press TV 电视台网站13日报道，伊朗革命卫队下辖的圣城旅在其官方电报频道发布视频显示，伊朗空军的伊尔76运输机将数架见证者129和其他型号的无人机运到了叙利亚 T4 空军基地，并进行组装。这是伊朗自以哈冲突爆发以来首次向叙利亚部署察打一体无人机。虽然目前尚未有消息表明这批无人机究竟是由伊朗直接部署并使用，还是出口叙利亚政府军的，但可以明确的一点是，这批无人机的到来将极大缓解叙利亚政府军的压力。见证者129无人机是伊朗研制的一款空中察打一体无人机，其性能根据伊朗国防工业部门发布的数据显示，见证者129基础型的滞空时间可达24小时，有效作战范围为200公里，可以加挂最多4枚图像制导弹药。而升级过卫星通讯的见证者129作战半径高达2000公里。在10月初时，圣城旅的官方频道曾公布过伊朗见证者129无人机在叙利亚战场打击恐怖组织的视频。视频展示了该无人机发射图像制导弹药，精确击中恐怖组织的步兵小组、车辆和据点的画面。至于伊朗为什么要先援助无人机，一是因为无人机可以快速提升叙军实力，在现阶段，叙军必须以较小的伤亡代价来消灭国内的敌对组织，在最短的时间内结束内战。而无人机如今已成为现代战争不可或缺的武器之一，如纳嘎冲突、俄乌冲突以及如今的以哈冲突，参战各方都大量使用无人机，且均能取得出乎意料的战果。所以若是有大量见证者129无人机参战，就可以给叙军提供全新的打法，即无人机的蜂群战术。叙军就可以模仿1982年的贝卡谷地空战，一次性发射几十架到数百架无人机，对敌对组织前沿阵地的各类目标展开精准打击，甚至发射导弹摧毁敌人的装甲目标，直至取得战争的胜利。二是因为无人机制造简单且使用成本低廉，中东各个国家目前都基本具有自制小型无人机的能力，而像伊朗这种拥有相对完整军事工业体系的国家，则进一步掌握了察打一体式无人机的制造能力，
再加上伊朗拥有多条反坦克导弹生产线，其他导弹种类更是多种多样，其中包括有仿制陶式反坦克导弹的图凡，使用图像制导的萨迪德365，以及类似于长钉反坦克导弹的钻石导弹等等。这些导弹大部分均具备机载能力，且能够安装在见证者129的机翼下，这对于缺乏顶部防护能力的装甲目标，如以军的梅卡瓦主战坦克等，相当于就是为其量身打造的克星。可以说，在没有充足资金的前提下，见证者129无人机是最能全面提升续军战力的武器。大家关注的如何获得卫星通讯，从而支持上千公里作战半径的问题，最终应该是靠俄罗斯解决。伊朗在卫星通讯的建设虽处于起步阶段，但最近几年里，伊朗租借其他国家军用通信卫星来保障无人机部队正常运行的操作已经屡见不鲜。其中，俄罗斯的卫星是伊朗最常使用的，只需凭借俄罗斯格洛纳斯卫星系统的支持，见证者129无人机就能精准定位敌军目标，实施打击，最大程度控制与以色列的冲突烈度。毕竟双方在过去几年间早已多次互相使用无人机进行袭击，几架察打一体无人机也不会引发以色列、美国跟抵抗之后之间的全面战争。如这2天，美海军的阿利伯克级导弹驱逐舰哈德纳号在红海就击落了一架由也门胡塞武装组织发射的无人机。美国国防部发声明称，哈德纳号当时正穿越红海国际水域，一架来自也门的无人机正朝哈德纳号方向飞进，舰上船员为了确保人员安全，随即发射导弹击落该架无人机。事件中船上无人伤亡，亦没有造成损毁。美官员表示，哈德纳号不是预定目标，而胡塞最高政治议会一名成员针对无人机被击落事件，在社交媒体上发文称，证实该无人机是属于胡塞，并扬言会保留回应美军击落无人机事件的权利。这起击落事件是自10月7日以哈冲突爆发以来，美国海军舰艇在该地区进行的第2次拦截。上一次拦截是在10月20日，美军另一艘军舰发射 SM-2 地对空导弹，在9小时内拦截了4枚巡航导弹和15架无人机。当时美国国防部就表示，这些导弹是由也门胡塞武装发射的，可能是朝着以色列的目标。胡塞武装也声称对最近针对以色列的导弹袭击负责，并表示如果以色列继续打下去，胡塞将会发动更多攻击。这外部闹得火热，加沙内部的战况则趋于尾声。当地西法医院院长穆罕默德·阿布·萨勒米亚15日对媒体说，以色列军队当晚结束了对这里约16个小时的军事行动，目前已从其中撤出。据耶路撒冷邮报15日报道，以色列军队与哈马斯进行激烈巷战后，包围了哈马斯军事总部。联合早报称，以色列国防军在行动前不到1小时就通知了哈马斯控制的加沙卫生部，并敦促藏身在医院里的所有武装分子投降。以色列国防军坚持认为，哈马斯在西法医院地下设有指挥中心，并利用西法医院进行秘密军事行动和关押被挟持人员。对此，美国支持以色列的说法。白宫和五角大楼双双表示，我们的情报显示，哈马斯利用这里的医院来作为其指挥和控制中心，但哈马斯否认了以色列的指控。值得注意的是，突袭哈马斯总部的行动是由多方力量联合实施，其中包括有医疗队和会说阿拉伯语的人。以军对这种复杂而敏感的环境做足了准备。以色列国防军也在社交平台上发帖称，正根据情报信息和行动需要，在特定区域对哈马斯开展精确有针对性的行动。另外，据半岛电视台报道称，以军在控制了这里的主要建筑后，还在多个出入口设立了电子检查站，来筛选隐藏的哈马斯成员。如今，以军从告破的哈马斯总部撤离，并开始将目光投向加沙南部。以色列国防部长加兰特15日说，地面行动将最终覆盖北部和南部，哪里有哈马斯，我们就会打击哪儿。以总理内塔尼亚胡对此表示赞同，并称以方目标是在南部对哈马斯完全胜利，并救回被挟持人员。他当天在边境视察部队时说，加沙没有我们到不了的地方，哈马斯将无处藏身。RFI 也报道称，在南部，哈马斯还有完好的军事基础设施，包括数千名武装人员和地下隧道网络，甚至哈马斯的高级指挥官都有可能藏身于该区域。由此可见，以军很可能会继续向加沙南部推进，对哈马斯的打击也将进入第3个阶段。至于以军会如何进行打击，火力军觉得大概率会和攻打北部的战术一样，保持不进地道、不打巷战策略，利用空袭及其他办法解决军事设施和地下隧道的麻烦后，南部哈马斯就不足为虑。
从10月7日哈马斯跨境宣战以来，以军对哈马斯的打击截止目前能分为3个阶段。第一阶段是空袭，以色列对哈马斯几乎所有的军事设施进行了数周的猛烈空袭，直到大约3周前，以色列启动了第2阶段，旨在摧毁哈马斯在加沙北部军事能力的地面行动，包括用于运输哈马斯物资和武装人员的地下隧道网络。第3阶段就是接下来的清剿南部哈马斯。目前以军已经开始行动。据美联社报道，加沙地带居民16日说，以色列军队投发传单，劝导巴勒斯坦人撤离加沙南部部分地区。这表明以军的行动正在进行战前准备。接下来以军会如何行动，战局会如何发展，火力军会持续关注。同时，大家对当前以哈冲突进展有何看法，以及前面提到的伊朗是否有可能亲自介入冲突，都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